好，各位小伙伴们，今天呢又开始好久没做的咱们的开包之旅啊。今天呢又买了个什么？那让我们来看一下吧，好不好？马上开始，小伙伴们稍等一下，我们来拆开一下今天买的什么东西。小伙伴们揭晓吧，可以看到吗？小伙伴们，就是我这个罗德 Wireless Go 上面和它配套叫 Live Live Go 一个小的领夹麦，哇，不便宜啊，这个小东西。那咱们今儿就试一下这个 Live Go 领夹麦的效果怎么样，和配合咱们的罗德 Wireless Go 的声音效果，好不好？澳大利亚设计和制造，纯进口的。这边有一个袋鼠呢，小伙伴们看到没有？那就开拆吧。做工，这拆了就不能退了啊，不能换了啊。OK， 那我们就具体试一下咱们的这个放在一边，让我喝口水啊。为啥今儿戴上墨镜呢？主要是酷。真的有段时间没有做拆包之旅了，是吧？那罗德麦克风及配件上面写着罗德麦克风及配件，澳大利亚弗里德曼电子公司，产地澳大利亚中国，中国总代理北京中英科技有限公司。这是正品的，完全正品的罗德 Live Go。谁可以想象这么小一个耳机的价格呀？啊，大几百块呀！好热呀，今天。我们看一下包里面有什么呢？哦，就这样一个小袋子、盒子、袋子，一包干燥剂，就这么小点的东西。哦，老板还送了点长毛。这老板送的黑色长毛，好小巧啊！这个东西，哇，感觉，看一下这做工，会不会有点太弱不禁风了，小伙伴们？这好像跟外面的可以看到吗，小伙伴们？好，咱们把这个夹子给装上去。这个夹子呢？那小伙伴们看一下，可以看到吗？和之前的罗德 Wireless Go 上面这个小毛呢，大家听一下声音效果。和这个小毛比起来呢，它就不容易掉，好多了。这个毛呢，设计的确实有 bug， 又不能拧上去，直接插上去以后就直接给掉下来了。那咱们就试一下这个声音的效果，好不好？那怎么来试呢？其实话筒很简单，那么我们就找本马爸爸的内部讲话吧，咱们来试一下这个声音的效果到底有没有区别啊？用罗德 Wireless Go 和罗德 Wireless Go 加上罗德 Live Go 加的那个声音的效果怎么样？给大家读一段啊。马爸爸的呢，看这本书呢，马爸爸马云内部讲话，胸怀里边就是使命感。再来说胸怀，其实胸怀是一个死命题。我刚才讲了一个领导者要有很大的胸怀。俗话说，男人的胸怀是被冤枉大的。为什么说你的胸怀这么大，别人胸怀这么小？在我看来，很重要的一个原因就是这个人有强烈的使命感，他根本不在乎让边上的人骂几句。好，我们再戴在身上试一下效果啊。再试一下啊。其实这样的话，大家
小伙伴们，我做了很多期的视频，就直接这样带的这块声音效果，没带这个毛的效果就是差不多的。这个很重要，胸怀这个字眼里面就是使命感，因为有使命感，你就有一种胸怀，让别人去说，自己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，而且我一定要把它做出来。比如我胸怀超大，希望改变人类，我希望影响别人，帮助别人，有这种使命感，这样你往前走的时候，就如网上有句话说，很傻很天真。这就是用罗德 Let's Go 夹在那个 T 恤上面的那种声音效果，小伙伴们听一下感觉怎么样？那么我再用罗德 Let's Go 加上罗德 Lively Go 试一下这个效果啊，其实不用解开啊。来，我们再听一下声音的效果，让小伙伴们直观的感受一下。其实很简单的，可以看到吗？直接插上去就可以了。好，就这样说吧。这夹着好像有点，我要看一下啊。大家小伙伴们感觉这个声音怎么样？效果比直接用罗德 Let's Go 的声音效果好不好些？那么我跟小伙伴们再读一下啊。别人看他很傻很天真，但是他比谁都意志坚强。从这里你可以看到，胸怀就是他根本不在乎别人是怎么评价他的，谁冤枉你都无所谓。为什么这称得上是胸怀呢？因为他有强烈的意志要活下去。我想改变别人，我想完善这个社会，这就是领导者的气质。我今天不想总结说我一定要往这边走，而是和大家一起探讨一些思想。还有就是我以前讲的实力，今天我看到标语上这几个字，勇气和坚持。我以前讲过，实力就是抗打击能力，你怎么打我都不倒。明天又来了，在这里边我可以看到，实力是一种勇气和坚持。为什么说你有勇气？我们所谓艺高人胆大，我敢走。小伙伴们感觉一下声音的效果怎么样？我回头话这个声音我就不加任何的调音，直接把这个是原始的声音放出去给各位小伙伴们感受一下，听一下，看一下它的效果怎么样。我总觉得这个夹子的设计好像有点毛病，它怎么不能转呢？哦，这样，大家感觉效果怎么样？勇气是因为你艺高人胆大，而坚持是因为你的使命感。你可以比别人看得远，你看到的角度别人可能都没有看到，所以你坚持走下去。在勇敢和坚持这两个词里面，上升到一定高度，就是勇气是在压力面前你还敢不敢坚持，坚持往往是在压力和诱惑面前你还敢不敢，这是领导者很重要的一个东西。好，各位小伙伴们，今儿呢咱们那个罗德 Lively Go 的那个声音的测评呢，开包之旅呢就到这儿。各位小伙伴们听一下声音效果，感觉一下这个东西值不值得买啊？我反正现在没有听到这个声音，回头用电脑听一下以后再自己感觉一下吧，说不定呢是花钱买了一个心理安慰，是不是啊？好，这期视频呢咱们就到这儿吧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，谢谢，拜拜。